接下来要上的东西叫做宇宙恒星的观测，看星星，星座，天上星星，你们很无聊，把星星点连成线，做一个形状，给它个名字，就叫做星座。然后有些神奇的神话故事会配合它。每个不同的民族都有不同民族的星座，国际天文学家会统一把全天分作88个星座。这是天文学联盟会统一的88星座。这个北斗七星，北斗七星中国的名字，它在那个天文学上是属于大熊星座，它在天文学属于大熊星座。它叫北极星，北极星在小熊，北极星在小熊，两个不一样，不要搞混了。北斗七星是中国的名字，但是它在国际上属于大熊，北极星是在小熊，全天有88个星座。这是一些星座图，有些星座长得很像，大犬座基本上很像一只犬，有狗头，有狗身体，还有狗脚跟狗尾巴，基本上还蛮像一只犬。仙女座呢，勉强也像仙女，但是是一个没有头的仙女。有仙女的身体，又有仙女的脚，还有仙女的手，我的仙女的手，但是呢没有头，还是没有头。金牛座跟牛不太像，但是勉强可以凑合凑合。有牛的角，角是指头上那个角，有牛的角皮，这个是牛的角，牛的是头上的腿，这个勉勉强强凑合凑合也当作是牛啦。牛的是头上的角跟牛的角上 ，OK。可是牡羊座，牡羊座你打死我都看不出它是一只羊，我只能说希腊人的想象力实在太丰富了。牡羊座，好结束，这是一只羊，这是一只羊，我就说你打死我我也看不出来，这是一只羊，我只能说希腊人的想象力实在是太丰富了，太丰富了 ，OK。星座只是偶尔的投影，每个恒星都会动。但它只是现在正好在这里，然后从很远的地方排一行，贴在一张纸上一样，从远的地方传照过来，然后它贴在上这里，好几颗星，但它这只是凑巧。很久以后跟很久以前都不是这样，比如说这张学生网络，这个呢是猎户座，下面这个照片呢是现在的猎户座的星座的照片，上面呢是三个，中间是埃及的。一个是北美的，一个是南美的，每个民族都有他自己的星座。埃及的跟这个猎户座很像，都是一个人，都是一个人。可是呢，一个是三只小鹿，一个是一群飞鸟，不一样。然后猎户座有中间有没有冬天要到了，会很明显，腰带三颗星，三颗星，很明显，三颗连在一起。可是你看起来三颗星连在一起，可在天上其实差了108000里。彼此之间根本就没有任何关系，所以他只是刚好投影过来长在这边，然后他想过去的投影这里。你现在看的是北斗七星长这样，可是10万年前长这样，10万年后会长那样，因为每个星都会动，只是动得很慢，所以呢，短时间看，在你有生之年看不出任何改变。如果你可以活个10000岁、50000岁的话，你看出来有改变，跟小时候看到的不一样。但是你只有活100岁，所以你根本看不出来还有什么改变。那这题学生考过，恒星有各自的运动方向，所以星座形状10万年前、10万年后会不一样。它现在长成这样，只是刚好凑巧的投影而已。刚才讲过说，恒星之间没有关系，可是有的星真的有关系，这个叫做双星。双星也有所谓的视觉双星跟真的双星。这里有一个例子叫做太阳双星，北斗七星的七颗星又是有名字的，天枢、天权、玉衡、太阳、瑶光。这里有个太阳，你有看到这里有两颗星吗？金钟阳，你看到这两颗星吗？太阳白菜，叫做太阳双星。这是很久以很有名的太阳说，传说希腊人会把小朋友带到山上看，能够看出有两颗星的视力2.0，可以适合当弓箭手，没错，可以适合。
再到太阳双星，可是这两颗星其实一点都关系都没有，叫做视觉双星。你觉得它两个摆一块，它其实没关系。可是等到我们有望远镜，就发现哦，你以为这里只有一颗，不是，它是两颗星互相绕。对，因为距离很近，所以你看不出来。还有真正的是双星系统，所以有的星是有关系的双星系统，但是这个我们国中也不教，你听过就可以了。周日运动后面正式教是后面，正式教在后面才正式教，现在你先看过先抄过就可以了，先看过先抄过，但是我们后面正式教恒星会运动。然后呢，你每一天就会看到它由东向西到北极星转一圈。为什么？因为地球在自转，因为地球会自转的关系，所以你会看到恒星每天由东向西到北极星转一圈。同时因为地球会公转的关系，恒星每天升起的时间都不一样，未来会告诉你会提早四分钟，这些我未来都会再教一次，都会告诉你为什么。你目前先抄下来，先背下来，因为地球会自转的关系，所以恒星每天会由东向西到北极一圈，这个叫做周日运动。同时，因为地球会公转的关系，所以恒星每天出来时间会不一样，以后会告诉你会提早四分钟，因此就有所谓的星机。你对着，你拿着摄影机、照相机对着北极星长时间曝光，它会绕着北极星转，所以会画一圈一圈的样子，叫做星机。这个未来会再告诉你，就是所谓的因为地球自转，恒星每天由东向西到北极星转一圈，啊，因为地球会公转。所以会造成恒星每天出来时间不一样，未来会告诉你们太阳日跟恒星日，这些都是以后要教的东西，未来会教你。 OK， 有问题了吗？没有，很好。接下来要教的东西叫做温度跟颜色还有星等。你从地上看天上的星星，你看到两件事，一个它什么颜色，它的颜色是跟它的表面温度有关，颜色越偏红色就代表表面温度越低，颜色越偏蓝白色就表示表面温度越高，然后太阳基本上不太高也不太低，是个黄色，稍微偏低一点，红色。所以恒星的颜色代表是它表面温度的高低，偏红色代表温度低，偏蓝白色温度高，像这样所显示的。这个是偏红色，左手边偏红色，所以是温度比较低的，大概1000多度。然后呢，越往右边温度就越高，右边那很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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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温度要大约到10000度，大约到10000度啊。这在摄影下叫做所谓的色温，我不管它了，反正就是国中的地球告诉你说，星球的颜色代表它表面温度的高低，偏红色代表温度比较低。偏蓝色代表温度比较高，这是一个所谓的黑底辐射，只见不灭，甭管有什么学问。太阳的光里面最多是可见光，可见光里面黄色的光最多，所以我们说太阳是一颗黄色的星球。这个小学生都知道，有人画太阳画两种，画红色就画黄色，画的黑色比较奇怪啊，很多人画乱了，所以太阳是个黄色的星球。黄色的星球，好，还有其他的。第二个叫星等，这是希腊人做的，很无聊。看星就看星星来分，就是从地上看天上的星星，应该是看它的什么颜色，跟它的多亮。然后希腊人把它分作星等，总共分作1到6等。数字越小，数字越小就越亮。所以一等最亮，六等最暗。所以考试题目问你。人类肉眼可见的最多星级的六等，那希腊人看的那颗星最亮一等，那颗星最暗六等，所以这是希腊人当初这样分的。星的越小，恒星越亮，这样的星是六等星。那希腊人当时分的一到六等，六等最暗。这个是希腊人随便分的，这个一，这个二，这个三样讲，
而等到人类有科学仪器之后，就发现有一些事情，刚才说，我们国中叫做目视星的，我们国中叫做目视星的，目视星的跟两件事有关，第一个它到底有多亮，第二个距离。 你用我灯塔比它亮，还是拿我机亮？我说打火机亮，打火机放在我的眼睛前面好亮，然后灯塔离我30公里远不亮，就是跟距离有关。所以目视星的跟距离有关，它跟绝对星的那个高中才会加，跟这个距离是没有关系的。然后我把它讲完，其他人随便分一分，1、2、3、4、5、6等，等到有科学仪器之后发现。 希腊人说的1跟6等大概相差100倍，我就100为基准，然后呢用等比级数比例啊，等比例，所以每2等之间差2.5倍，所以1等星比2等星量几倍？2.5倍，1等星比3等星量几倍？2.5的2次方，2.5加2.5倍。如果问你1跟6，就不要写2.5的5次方，就给我写100，因为2.5从100算出来。 100从2，100开5次方根号再出来，所以如果我问你1跟6差几倍，就给我写100倍，这要是新的。然后呢，但因为我们有科学仪器了，我们有望远镜了，我们有这计算，所以就会比1爆炸，多少？0，比0更亮呢？负1，那再亮，负2，越小就越亮。那有望远镜看看，6跟半多少？ 7，然后就8，就9，而且数字化出来可以有小数点，7的1，2的6.2，小数点，啊，这里有个表，大家就好了，也不用背啊。金星不会发光，月亮就会发，都是反射太阳光。然后呢，为什么织女星特别几个零？对，标出来，它是木星的标准。织女星就是零，你比织女星亮2.5倍，负1。 你比织女星2.5倍，你就是1等，所以这里先，所以把它特别标出来。不过你也不用管它，就看就可以，这也不用背 ，OK？ 有人有问题吗？没有。回去写复杂练习。老师。